舆论场中，一旦官媒点名几个字跳出屏幕，网络的脉搏骤然被点燃。所谓点名24小时，不仅意味着某个公众人物或事件在最短时间内被置于焦点中心，也象征着官方权威发声，媒体资源集中，舆情动向迅速聚焦。对于明星、艺人、公共人物而言，这样的点名可能是肯定、警示、加持，往往带有极强的导向性。当官媒点名24小时，王一博获得新身份成为热词，暗示在官方和主流媒体渠道中，王一博不仅被认可，还有新的定位与身份标签被赋予。这意味着他的公共形象、社会角色、舆论定位都将被重塑。全网恭喜的声音接连响起，像是一场舆论盛典，终于等到这一天，那是不少粉丝、媒体和大众期待已久的认可和肯定。在这种引子下，我们要把握几个关键。这一次点名的背后是怎样的权力意志、媒体策略与传播逻辑？王一博新身份的含义与价值是否突破了此前的界限？舆论如何从怀疑、期待、质疑过渡到祝贺、赞许？对公众、粉丝以及文化产业的反哺意义何在？带着这些问题，我们将分项深入剖析，层层开掘。在中国语境中，媒体通常分为官方媒体、主流媒体与自媒体阵营。官方媒体被赋予极高的公信力与政治话语权。若官方媒体在短时间内点名某人，无论是以新闻报道、专题聚焦，还是官方公众号、主流平台推送，都具有天然背书性。其目的不仅是信息传播，更是一种价值导向、舆论确立。那为何限定24小时？这是刻意强调事件紧迫性、舆论集中度与传播效率。24小时内点名，意味着不给争议和分歧留出太多空间，媒体选择在最短时段锁定信息输出。这种即时话语权令信息争夺变得激烈，也迫使各方快速响应与解读。一旦被点名，王一博从一个明星偶像迅速跃升为一个带有符号意义的社会角色承载者。媒体背书就像一剂催化剂，将公众对他早已有的期待、怀疑、关注等情绪集合、放大、重塑。新的身份标签、官方认可、角色升级都可能随着点名而落地。在现代传播学中，议程设置与框架效应十分重要。媒体通过选择讲什么和如何讲，主导公众讨论方向，刻画人物形象。24小时内的点名，意味着王一博的话题能迅速成为一个公共议题，由此引导舆论走向。官方媒体点名虽有加持作用，却也必须谨慎。若新身份设定模糊，公众争议强烈，粉丝解读多元，那么点名反而可能引发舆论裂变。因此，媒体方通常会在点名的同时布局后续说明、解读、权威声音牵引，使得公众在散点式信息中被集中引导。对于艺人或公众人物来说，点名意味着一次考验，如何承载新身份，回应媒体预期，同时调动粉丝、公众支持。媒体点名24小时，其后是否还会有持续关注、后续报道，是检验这新身份能否落地，能否被舆论接受的关键。在官方点名之后，王一博究竟被赋予怎样的新身份？这里新身份可以从多个层面解读：艺术家身份、文化代言人、公共人物、社会责任担当者等。以下几点是我们可以深入分析的新身份内涵。长期以来，许多偶像面临偶像、艺人、艺术家身份的跳层困境。在粉丝视角，他可能是偶像；在大众视角，他是演员、舞者、歌手；在专业评价视角，他若能获得认可，才可能被称为艺术家。官方媒体点名，有可能象征着对其艺术价值、职业成就的肯定，从流量明星向正式艺术家的跨越。在这一身份确立之后，他的作品、演艺道路、品牌合作乃至价值评估都容易得到更高端平台的接纳，可以获得更多高质量剧目、更严肃的艺术项目、参与公共文化项目等。这种身份的切换使他具备更大的职业厚度，也更容易被主流文化机构采纳和合作。一个被点名的公众人物，
除了艺能身份外，也可能被期待承担社会责任。新身份可以附带公共人物属性，作为文化传播者、正能量象征、社会议题代言者等。媒体有可能借此推广某些社会价值、公益方向，希望王一博在公共场域中出面，无论是公益宣传、文化推广、国际交流，还是青年榜样打造。对粉丝和大众而言，这种身份提升既令人欣喜，也更具责任感。他的言行被高频关注，其一言一行甚至被看作公众示范。如何平衡艺术身份与公共身份，是他必须审慎承担的课题。从商业视角来看，官方认可的新身份有极大价值。品牌、赞助商、文化资本方会以更高层级、更长周期、更战略性的方式对待它。不再是单笔代言买卖，而可能是跨界合作、战略伙伴、IP 共建、文化联动等。新的身份极有可能带来更高端的商业生态，从甜品代言到文化品牌、旅游文创、国际演出等。同时，它也可能更加被选入国家级或行业级的文化项目，比如国家级文艺平台、文化推广大使、城市形象代言等。这种官方平台加主流资源的释放，一旦落地，将实实在在地改变它资源获取与定位。任何身份跃迁都有风险，若新身份设定太高，脱离它既有的艺术积累和公众预期，就可能遭遇质疑。有人会说这是吹捧拔高，有人担心其承担不起，演绎实力不足，还有人怀疑这是短期包装、噱头炒作。明星身份一旦带有政治或公共属性，也更容易被置于争议话语的边缘。从个人层面，如何用实际行动、作品与公众互动来践行新身份，获取社会认可，是落地关键。他若继续用偶像导向，以粉丝思维操作媒体，把重心放在流量与造势而非作品深耕，很可能被批为空壳身份。新身份既是机遇，也是观众、媒体和舆论对他的考验。面对如此话题级事件，舆论不会线性单一路径发展。王一博新身份被点名后，网民、粉丝、媒体、评论者之间会有多重声音交叠、对撞。我们可以从以下几个阶段来剖析舆论演进的路径。在官方点名前后，许多中立或批判声音首先浮现，媒体为何点名？这是炒作还是策略？这位新身份是真是假？他是否资质匹配？会不会成为被包装的符号代言人？甚至有人会把焦点拉回去，此前作品是否有说服力？演员功底、音乐实力是否兑现？这种怀疑是理性的公共舆论机制的一部分，是对权威背书的审视与检验。网络用户、娱乐记者、文化评论者会从历史作品、公众行为、过往观点、粉丝操控来进行反向解读和比较。在怀疑声音中，也会出现声音试图解释或递补官方点名背后的逻辑。媒体可能看中了王一博某一能力、某一层面，这次点名或许出于文化推广、品牌、公益、国际交流等综合考虑。正向媒体评论、文化专栏、官方平台会陆续铺开解读，强调其努力、作品、责任心、公信力等。正是在适宜阶段，一些曾经被忽略的优点才被重新发掘。他在舞蹈、演技、音乐、综艺等领域的努力轨迹，他的粉丝群体支持、正面形象资本、公众口碑、团队运作能力等，都将被拿出来作为点名的支撑因素。这一阶段，舆论会从点名为什么逐步转向点名有没有道理之问。随着更多媒体报道、更权威解读、更公开行动如官方合作、公共项目参与、品牌活动等浮现，舆论方向有可能逐步趋于一致。好事，值得祝贺，终于等来这一天等声音占据主流位置。粉丝、吃瓜群众、文化观察者可能开始合流，对点名表达庆贺、赞许与支持。这种认同并不意味着完全无批评，而是在已有基础上的一种舆论集体意志，把质疑声音相对边缘化，把正面声音放大化。媒体、社交平台、
评论区逐渐将事件收口，把王一博的新身份纳入一种公众共识框架。是否会有其他媒体或舆论反扑？舆论是否